张啦，最雷的就是喜天啦，好不好？对，最雷的是喜天。千万不要抽到他，拜托。他本地饿肚子在扣血，就说是怪物在打他。对，本界不是比强的，是比弱的。太强了吧！我那天抽到你就知道他有多雷，他连飞兵都没有哎、欸。他其实好辛苦啊！我那天超怕的，我就想说奇怪，谁在打我？谁在打我？八点啦！朱本是夹在腋下的，废还抬喽！到时候拿剑夹在腋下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些观众，八点喽！八点喽！开喽！哎呦呀！期待谁会跟我一组啊？哎，所以要先开台吗？还是先可以开台？可以开。八点啦！八点人可以开台。那吉要不要来啊？那吉还在洗澡啊，战斗澡还没洗完。大家可以先帮我们一下自己直播台的吗？他的战斗澡是泡澡啊？你知道没有？他不是战斗澡，一合在一起感觉很好笑。他去半小时嘞、欸，祥林戴普是什么？祥林戴普还蛮帅的。强尼戴普。强尼戴夫，强尼戴夫，强尼戴夫。哦，鬼鬼的背后好帅啊！是一个鬼魂。哦，我以为是查克拉。不是查克拉，我刚刚演的是查克拉。他是鬼魂。黑羽刚刚动作好诡异。那个是魂魄。为什么？我刚刚只是这样看而已啊。我在想，说看仔细一点。小看后面的牙齿。而且你后面那个是黑色翅膀，对，奇迪翅膀，那是翅膀，我看起来像插座，不是插座啦，那是翅膀，那是翅膀 ，Rainbow 对吧？我超正常。汪汪，你知道你刚刚在人家前面这样子很像在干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怎样？汪汪，你后面那个尾巴像炸毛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打黑，炸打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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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说清楚啊！小拉达，感谢哈哈，不要，不要哦，是我的游标下面有一个那个冷却时间，不习惯。小拉达，超盛大的，哇，那个 table 这样看起来好爽哦！哇塞，爽哦！上一届的冠军。上一届冠军就没有肉肉。上一届冠军还没到，好不好？还在泡澡。他到了。有啊，他在那个上集来了，在家。冠军来了，冠军终于洗完澡。好了，我们要开场喽。啊。好。对。开场还没登录的，有谁还没登录的？冠军还没登入啊？这是第几届啊？第五届。第五届。现在五月就第五届，哦，有道理耶，是哎，看看啊，没错，不说也对，特别一下，当然啦，我们等冠军上场了，冠军，哇塞，我们要先请冠军讲一下上届的感言，不对，你应该先请他讲一下洗三十分钟的澡的感言吧，对啊，哎，可是。有点久啦，我觉得。它的表面积比较大，你要体谅。表面积。哈哈哈！这叫人身攻击吗？哎，老师，不好意思，这是人身攻击吧，老师。这样，这场有些人是不是也会洗很久啊？那林奇一定，那林奇一定很快。面积有没有190公分啊？整个超快。92。对，一定有啊！哇靠！那集超大只的，你们都没看过，就跟大树一样哎、欸！有看过吗？老师不好意思，老师不好意思，你这个算人身攻击吗？那我绝对没有人身攻击。你说超大只的部分吗？反正被攻击的又不是我啊。等被攻击再说是吧？啊？哎，所以喜天你真的不换了？下年见。我。那个是香年见闻取消了，所以现在好吧，应该来不及，你就史蒂夫上场吗？对啊，那个香年见真的有必要去把它取消掉？赶快登录，我们要开场了。我可以假装史蒂夫换史蒂夫。史蒂夫，哇，叫我妈在哪里？认识一下史蒂夫，自己私下打声招呼。安安安安，私下打声招呼。安安安安安安。都只有安安，谁知道谁是谁？
吵死了！这我听见了，关掉，所以你们听不到的。嗯，没有在跟观众说。哎、欸，有观众，有观众直接跟我讲说，他今天是来看我转播的，看我才不会输嘞。转播，观众们，我这边音效跟跟着音效全部都关掉了，很快被影响到。那你又玩了黑，直接打那个，我有啊，我当然有玩啦、啊。你就直接在聊天室直接打出是谁偷抖内的之类的。你才雷嘞！皮弟就不要死在我手上。那集登录了，那我们开始了，开始了，开始了。我觉得东风的声音有点小、欸。黑鱼应该是第二个死的，要死的是我先死的。我们来，哎、欸，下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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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下注？我是等一下会讲一下相关赛制，因为今天赛制很多新人嘛，对不对？通风，通风有声音，没办法再大一点吗？被压了，被压住，声真的太大了，音感真的要调一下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武秋风，欢迎来到第五届 UHC 大赛。耶！今天开来就到这里啦。24个人来参加，所以 Take 键按下去都要分两排了。好，哎呀，好屌、哦！那你的聘也太低了吧？对，有的聘好低哦。你应该要讲一下那个啊，我吗？本次有那个、啊，本次有新规则啦，就是在赛后你可以选择出一个最雷的人。可以不要针对我们吗？拜托。我们就把他称为雷神。巧克力不是我，这几届都不是我。雷神，拜托不要针对我，拜托。第五届雷神，那最有希望的可能就是什么喜天啊、黑羽之类的。什么？超容易，黑羽真的。我没有，我没有。去西的人都很有机会啊。第五届雷神大赛，雷神，雷神大大有没有？雷神大大。好好好，可恶！有好处吗？当雷神有什么好处哦？你如果你死掉了，你可以马上拥有转播权。我、哦、靠！我以为是死掉马上复活之类的。复活可以不要吗？可以不要吗？弱弱的感觉。你可以在未来的一年都被唾弃这样子。等一下，我们分完组会各自带开通话，然后一死掉就回到这个大厅，好不好？死掉的就回到大厅。你的声音好小声啊！了解。我的声音很小声吗？对，有一点，有一点。现在打球。那你死掉的时候记得要。啊，这个咳嗽是不是坏了？刚刚咳嗽是要死了吗？死掉了，记得要回到大厅哦。然后不要通风报信，不要做幽魂通风报信给你的队友。好，不要做这种事情。这个你应该是不能讲。好，然后观众通风报信这我们没有办法处理，好不好？好，观众不要通风报信。那个自我介绍，这次的自我介绍可能要半小时，我们一样一个一个按键按键，从上到下一个一个介绍，好不好？你介绍好了，先从左边的第一排开始。感谢订阅，感谢订阅啊！927，九五二七，喂，哪有九五二七？第一个是那个19，自我介绍一下吧。哎，大家安，我是19，我临时被抓来的。对，他是临时被抓来的，他是我会生，我会生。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会，拜托他手下留情。这个真的，那个，我想一下啦，19真的超临时的，他是大概是5分钟前才决定要参加的。对，谢谢你来助拳帮忙一下，我们不然我们就少一个人了。所以他是要做主播的吗？放给我放个水之类的吗？你没有，好，我们只能用感谢代表我们。代表我们的心情，感谢特星。接下来是那个巧克白，巧克白在哪里？我在这儿，在这儿。哦，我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。Hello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巧克白。让我们可以速度，速度。啊，我要快一点，是不是？我本来想说给大家多讲几句话的。接下来应该是汪汪吧。我吗？玩大家好，是冷梅。实况全名是三鬼泰拳汪豪结束。哎、欸，那个是汪汪还是冷梅？你忽略冷梅。他偷的人。对不起啊，你不要躲了、啊，冷梅，再来一次啊。冷梅，冷梅讲话。好，冷梅怎么不讲话呢？美，我是美美美美美美
我不是没下，没下，去哪里？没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对不起啊，那个，因为很多人，我也是第一次跟他玩。麦块，我也根本不认得他的 skin， 不认得他的 ID。那个，我最好认。那个第四个才是汪汪，是不是？没错，第四个才是汪汪。哦，那介绍过了，那再下一个，下一个是姚，那个是你的 ID 哦。又忘了，是姚，是姚。刚看半天都是谁？他你不是姚吗？等你要有俩咯，欸，不要跑，这个俗语怎么回事？等你要有俩，做介绍，要做介绍。等你要现在被哑巴了，怎么办啊？他有讲话吗？姚有讲话吗？他没有讲话，已经是介绍了。他应该讲完了吧？你的 RC 先上掉了，你把它关掉 ，RC 再来一次哦。也太快了吧！最好那么快就讲完了，稍纵即逝。稍纵即逝，所以我们就跳过姚了。好了，繁星。繁星，我讲话啦。好，请说。繁星讲话了，繁星讲话。我是繁星啊，一样不要杀兔子啊，谢谢各位。兔子有皮，还是说游戏？好，然后那个法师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法师，发血也可以叫发血。我会发血。血。这大家吵啊，丢鸡蛋，所以法师介绍完了，要下一个喽。法师，对啊，丢魔法书，哎，我整个被丢，一直猛丢的。皮弟换你了，皮弟。好，我是皮弟啊，我连续参加第三届这个 UFC 大赛，希望这次能拿到冠军啊，谢谢。哇，他最震惊的。哇，皮弟，我上一次对不起你们，我们要好好带领你们。希望这次我们在同一队，我们在同一队。对，好，来，巧克力，好，介绍完了，接下来是可可。哎，等一下，让我说一句啊！没有，我是说介绍完了。上一次伺服器那个问题，这次有请人帮忙那个弄 server 啊，然后必须要感谢我朋友裴君啊，这个伺服器提供者。对，然后我好想要拿冠军。谢谢。等一下，法师，你最高名次是多少？还有人有电话声是不是？法师，你家不知道，应该就是差一步冠军吧？我一直都觉得我差一步冠军啊。法师，你家电话，我这都差好远啊！那不是我要说，这一届就拿了。下一位，鬼鬼，请说。再少一个人啊，少一个。希望这次能活到最后啦。对。鬼鬼每次都死得很命苦。鬼鬼上一次只大概玩了十分钟左右而已，希望你这次能超越上一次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换小 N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 N， 就这样。他听起来小的啊，是不是有声音？太快了，我没听吗？有吧？可是个你有，我跟姚没有也。就是希望我这次可以抽到跟上次一样 carry 的队友，然后说不想跟我同一队，谢谢。这次跟我同一队的，这次一定会抽到跟我同一队，就这样。你知道小 A 在聊天室里面就打 GG 哎、欸，我为什么要跟这群打 GG 的人？我觉得你要跟全部都是女生一组，这样才不会打 GG。喂，打 GG 不行，有奇怪，怎么清醒？有了吗？有。好了，请说，姚请说。好，下一位。有声音吗？哦，好，讲完了。好了，好，下一位，让你讲两句啦。好了，不用了，下一位。好，讲完了，好了，不用了，去了，下一位，两句。那个，接下来，等一下，是谁没有登录啊？是谁没在里面？姚，我，等一下。哦，姚刚才退出是不是？哦，好，那就换那个纳吉。哎、欸，我是纳吉，我这一次我不希望有冠军，但是我只希望不要杀猪。不要杀猪！哇塞，莫名其妙，大家都信佛哎、欸，给我就好了。大家都信佛了，好吗？纯粹爱猪了。纳吉，你喜欢澡了哈？不杀生。纳吉，你喜欢澡了哦？那你不能杀人啊！好了，那个有人在杀生了。